是利用一个技巧啊，我们其实是用加法在做减法，这样可以吗？啊，怎么说呢？看一下这个地方你很有意思哈。好，假设这个向量 A 在这里，好，这个 B 在这里，好，那我今天要算 A 减 B 怎么办？其实我不会画 A 减 B 啊，但是我知道怎么样，我有个技巧，我可以把 B 向量怎么样？颠倒过来，可以吗？好，因为我讲过嘛，颠倒过来之后，这个向量这边怎么样？负 B 了，有没有？这样可以吗？好，因为向量大小都一样，但是方向代表它的，好，我们第一章讲过，就正负号其实在向量上只是一个方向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就是颠倒过来，好，所以结果呢，我们的 A 减 B 呢，好，就可以利用这个技巧，好，所以结果怎么样？好，还是一样，把它稍微描一下，好，是这样。好，所以结果呢会得到怎么样？就得到了一个 A 减 B 的向量，这样可以吗？好 ，A 减 B。OK， 好，就出来了。好，不过我现在是在跟你说明才这样画了，以后你不要真的傻傻还每次都这样画啊。教你个更快的方法啊！你看到这一段，它其实刚好是怎么样？就这一段，把它平移过来，它其实就这一段，这样可以吗？好。所以以后呢，你在处理减法的时候呢，教你了哈，怎么做？好，你把这个诀窍写写啊。A 减 B 就怎么样 ？A 加 B 你就要头尾相接嘛，对不对？那 A 减 B 的话就不用了哈，你还是屁股接屁股。好，我通常是这样子，屁股接屁股，然后两个箭头直接怎么样连过来？好，只是你要小心是 B 连到 A。好 ，A 减 B 是 B 连到 A， 从被减的啊指向那个原来的向量，这样可以吗？所以是 A 减 B 是这样画啊。好，那这个图示法你知道之后啊，就可以用向量法好。那坐标法了哈。好，那坐标法其实，好，我们就不再写了，其实有点多余了哈，就是，好，刚刚讲过了哈，就怎么样，好，就这边怎么样，变成减啊 ，A 减 B 就相减，好，就相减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而且更神奇的地方在这里哈，连几何法都一样，几何法的话呢 ，A 减 B 在这里，好，你去看到。A 减 B 是这个键啊，刚刚一起画的啊，这样子省事了啊。那结果呢，就是加一个减啊。好，因为这个三角形刚好这就是第三个边的啊，所以刚好就 A 平方加 B 平方减2AB cos3，这样可以吗？啊，这个就很简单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最后呢，看一下，最后还要跟你讲两个啊部分啊。好，那我要先讲的是向量的乘法跟除法要注意哦，有一个比较有趣的性质是向量没有除法，注意听好，向量没有除法，好，也就是说呢，那种成绩是向量能不能除东西可以的啊。我刚刚在做规划的时候是把向量除以它的大小，好，那这样是可以的，可是那个是除以一个存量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向量除以一个存量很简单，刚刚讲向量除以存量，就每一个部分都除以那个数字就好了，好。可是两个向量相除，可不可以这样做？就没有意义了，可以吗？好，我能不能把两个向量相除？不行啊！我把一个向量除以另外向量，会得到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好，因为那个没有意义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我可以除以一个存量，但不能除以一个向量。好，那乘法的话也很有意思的哈。乘法分两种，好，一种叫什么？一种叫做呢，好，我这样写给你看，一个叫这样，好。啊，还有一个叫这个，啊，那这两个有什么差？啊，你如果没有学过的话，你会觉得有点怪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国小就学过嘛，啊，比方这样写啊，3乘以7，啊，3乘以7，这两个结果也不一样，也不一样，应该一样吧？都是21吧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我不知道你有什么感觉啊？我到现在还印象深刻，以前我们小学就学乘法，都是写叉叉。我印象真的是到国中1年级的时候，老师突然怎么样？有时候写就用写点点啊，然后有时候就问老师在写什么，然后这个是乘法啊，然后就想哦，对哦，在那边乘法。那我那时候得到结论怎么样？国中老师比较偷懒啊，他连叉叉都不能写，就只点一点啊。那到后来学到向量才知道，其实这个是向量上的差别，因为向量它有2种乘法，所以它需要2个不同的符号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这2个符号呢？好，分别叫什么？注意啊，这个名词会讲啊，这个叫做内积啊。
OK， 那这叫什么？这叫做外机啊。不过我不太喜欢这个名词，因为这内机、外机是我们中文在翻译的时候啊，当然有，它英文有一个叫 inner product 跟 out product 有这个说法，但是很少啊。我们在英文上通常就直接念 A 到 B 啊 ，A 到 B 啊，但是就直接念 A cross B， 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所以翻成中文呢，就怎么样？叫 A 点 B， 对不对哈？然后是叫 A 叉 B， 对不对哈？听起来就有点怪，对不对哈？所以通常我会讲说内机外机的啊，但是所以你会发现，我看过有人翻译写这叫点机啊，然后这叫叉机啊，听起来就很好吃，对不对哈？然后叉鸡、叉烧包加叉烧肉加油鸡啊，感觉很好吃，对哈？好，算了，我们比较胖的就要明确啊。好，那内机跟外机有什么不一样？好，来自于我教你一个想法啊，有时候你去想很多。物理有一个好处啦，就是它其实很多东西都是有它的道理，但是你如果没有把它想清楚的话，就很辛苦。怎么了？不要生气了啊！好，那你去想两个向量相乘早期的话，但我就像这个嘛我如果知道大小直接乘，这个叫存量积了，这个也可以啊，对不对哈？但是我如果向量在乘的时候，你事实上你就有两种选择嘛？怎么选择？因为它有个假想，对不对？那事实上我们根据我们刚才都会取分量，所以你有两个选择，你可以取平行的分量相乘嘛，或者是怎么样取垂直的分量相乘，这样可以吗？就有两个选择所以简单所以这个呢内机呢我教你我发明一个名词，但是你不要乱写，这个我发明的你写人家看不懂我内机的我。又把它叫做平行机的，就取平行的分量相乘。那外机呢？我把它叫做垂直机为什么？因为你去看别人你看这个叉叉，就好像在暗示我他们两个是要怎么样垂直嘛，对不对？很简单嘛所以你看这个其实很简单我要算内机的话呢，就怎么样？来，你看你现在就大概知道关键了就等于我可以取平行 B 的分量来相乘那我也可以。不一定要 A 取平行 B 的分量嘛，我可以 B 投影在 A 的分量也可以那反正乘起来之后，它都是 AB 的怎么样 cosine， 这样可以吗？没问题。好，所以我们也画个图好了，比方说以这个为例是这样A 向量那随便我们随便有 B 向量那只要讲定那我今天可以怎么做你可以呢投影我可以把 A 投影在 B 的分量，画长一点对不对？好，那我可以把 A 投影下来，有没有投影在 B 的分量，就把它叫 A 的平行分量那我可以取垂直的分量，在这里那属于内机的话，就是 A 的平行分量乘以 B 或者我也可以怎么样？我也可以把 B 投影过来嘛OK， 把 B 投影过来这是 B 的分量，对吧？所以 B 也可以投影在 A 的分量，跟垂直的分量也可以，我都画给你看所以我也可以绿色的乘以白色的，也可以蓝色乘以白色，意义都一样，那结果而论都一样，一个是 B cosine， 一个是 A cosine， 乘起来都一样，这样可以吗？这样很简单，好，那外机的话呢，其实现在不会教到，所以现在讲一点放，连讲都没有讲但是因为这个原则很简单我还是一起讲，而且马上就会用到了。其实第3章就应该要用到，只是第3章很多老师不敢考但是你终究还是要会，因为我们在第18章在电磁感应那边一定要会，电流实现那边一定要会，因为那个3度空间一定要会，所以这边你先知道一下好，那这个这个叫外机这个叉叉的话呢，代表是怎么样？我们是去取它的垂直分量来相乘，这样可以吗？就这样好，那说穿了，它就等于 AB 的怎么样 ？sin 对的，就这样只不过我最后把它提醒，最后还要小心的它还要再加一个方向，注意听为什么呢？这也是个很重要的性质内积乘完之后呢，它就是一个数字，它是一个存量，注意听它内积乘了之后，它就是一个数字，它没有方向但是外积乘完之后呢，它不只是有大小，还有一个方向，
这样注意哦，好，这是它的重要的性质啊。有一个是 sin 是 cos。是这个吗？对，因为刚好我才讲这，所以刚刚是取平行分量啊。比如说你看到 A 投影这边是 cos， 好，或 B 投影都是 cos， 可是现在是取垂直分量，对不对？那 A 的话呢，垂直分量变成这就变成 sin， 这段这一段嘛，所以是 sin 这一段。哦，对，这变取垂直分量的关系了，好，这有点简单啊。